今天这是风和日丽，万里晴空啊，晴空万里那是日丽风晴啊。晚上不知道吃点啥，来到超市咱随便拿啊。我拿我再拿。哎呀，你太惨了啊，你还整袋手剥笋。这超市一趟心情舒畅，钱没少花，这啥也没干上啊。那你还想干啥呀？长猪计划又开始了。哎呀，看看今天啥菜系呀、你不成天馋肉吗？做一个香肠肉馅的猪肉饭。哎呦我媳妇儿，你真行啊，太够用了啊！给你放点多多用啊！哎呦我去，妥了，猪肉配香菇啊，那是稀里又糊涂啊！哎呀，看家大学生太用功了啊，点个赞。这媳妇儿这一转眼功夫，馅儿都拌出来了。这搅馅儿必须得快，老公，这会儿轮你来了。为啥呀？你干啥不快呀？哎呦我擦的，啥你都往出勒勒。哎呀，这要包子包的也太带劲了。不是媳妇儿，今天就干吃包子呀？昨天整整些菜还没吃完呢，咋打都呗。我这一看，那我就得给你加道菜了，猪蹄儿、大红肠。哎呦我这有猪蹄儿呢，一会儿给我热了啊。那先给你热了啊，猪蹄儿出锅了啊。哎呀，这猪蹄儿配红肠属实很猖狂啊。哎呀，这包子一出场全体都鼓掌啊。哎呀哎呀，好菜一大堆呀、啤酒今天就得用瓶吹了。干！哎呦我先来个大包子，我先尝尝啥样。哎呦我媳妇这包子可真烫汤啊！哎呦我去了，媳妇再给你来块小猪蹄儿啊，多跑钱呐！我再来一块小蹄尖儿。哎呀，这一口包子一口蒜，给我个金山我都不换呐。来呀来呀，这我不穿了穿了，这都不动弹呢，干了。哎呀不行啊，我这有点多，干不了，我留一口啊。我再来口小红肠，干杯。是哈密那味儿。我这一看这包子再不抢可没有了。哎呀完事儿了啊，五个包子俩猪蹄儿。哎呀我小伙属实很迷人啊，干了清了。哎呀我啊哎呀牲口这回干了啊。哎呀不行了，今天我是撑的都走不动道了，我也撑了，打扫一下战场，明天继续。15个包子还剩一个。